네, 안녕하세요. 저는 t v c c 아나운서 박미정입니다. 저는 오늘 퓨처 블록체인 포럼의 현장에 나와 있는데요. 오늘 이 행사를 주최한 체인업의 CEO이신 종근파 님과 함께 오늘 인터뷰 나눠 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안녕하세요. 안녕. <laughs> 네, 본인의 소개와 인사 간략하게 부탁드리겠습니다. 어, 워본신은一個做 呃，互联网技术出身，呃，之前在中国的百度公司，还有像呃中国的 O2O o 的一个出行公司，去负责整个技术团队。呃，在一七年的时候，我离开了那个团队，创立了这个链上，呃、创立了这个 ChainUp，然后呃和这个杜军和胡胡东海两个火原火币的联合创始人一起创立了 ChainUp。Up 呃，turn、uh, up，我们呃、uh, 定位是要做全球区块链的技术服务商，呃、uh,，用我们的技术去帮助全球的这个合作伙伴去落地区块链呃、uh, 技术以及呃、uh, 交易所技术。对 、네 ，那么，turn up，呃，OK，turn up 是成立于一七年的八月份，呃、uh,，在大概一年多的时间里，我们。 呃，服务了全球一百超过一百五十家左右的客户，然后呃有交易所的客户，也有钱包也有链的客户。那这一百五十家交易所，在一年左右的时间里面，我们现在做到每天在最高峰的交易额是超过两百亿美金。然后 c h i n a p 那个在呃融资方面，已经一年左右的时间已经完成了三轮融资，然后呃估值现在已经超过了一点五亿美金左右。 呃，那我们在呃完呃在现在我们一大概在一八年的年底，我们开始去做全球的这个业务的拓展，除了在韩国市场，我们在东南亚、在欧洲、在中东，呃都会有相关的这个落地计划。네그렇다면이체인업만의차별화된기술력에대해서도굉장히궁금한데요이점에대해서간략하게말씀부탁드립니다음 呃，我首先讲一下，首先第一个是我们的技术团队是非常那个呃有有有这个技术实力的，是由百度的这个核心技术专家和火币的核心技术专家组成的一个核心团队，现在已经有超过一百五十号人的研发团队在为呃我们的这些全球客户在服务，这是第一个点。第二个点是我们的核心团队里面在交易所在区块链领域里面有丰富的这个经验，像很多呃这个核心技术来自于火币。 然后在支撑这种大规模的应用层面，我们百度的这个呃核心呃过来的这个核心团队有非常丰富的经验，因为在百度每天处理有十几亿这种搜索的 PV，所以这种呃百度的核心技术加上火币的这个对于交易所、对于区块链的这个积累和理解，呃，我们的技术团队在呃在区块链领域里面呃是非常发展非非常迅速，呃，我们的系统架构迭的速度非常快，这也为支撑我们的客户。 블전체인1 5 0여서 굉장히 많은 행사를 주최하고 있다고 하시는데 그렇다면 한국의 블록체인 기술과 또 생태계에 대해서는 어떻게 평가하는지 굉장히 궁금합니다. 자인 150여자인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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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 韩国的合作伙伴也跟我们合作过，呃，交易所呃的一些项目，我们提供了呃交易所的整套技术给韩国的这些客户去在韩国运营，啊、呃，其实从整个结果来看和反馈来看，其实非是非常不错的，呃，我我跟他们接触下来，就是韩国呃的这些合作伙伴，他们对于这种呃市市场的理解以及对于很多这个呃体验的细节是非常非常在乎的，然后我们提供了这个底层的这个技术，呃。 给韩国的合作伙伴，他们基于这个底层技术做了很多本地化的这种这种体验上的优化，呃，这是我们之前积累的一个经验。然后第二个点就是，我们能够看到，其实韩国市场里面的这些合作伙伴，他们在基础技术方面是比较缺乏的，然后他们在体验方面会比较有经验，以及他们在本地化上面的经验比较丰富。那我们提供底层技术系统，包括交易所的底层技术系统，包括钱包的底层技术系统，其实能够极大的帮助到我们的这个韩国的这个呃合作伙伴。 네, 오늘이 퓨처 블록체인 포럼이 굉장히 성공적으로 마개를 올렸는데요. 이 행사를 시작으로 해서 한국에서의 계획과 또 세부 로드맵에 대해서도 궁금합니다. 답변 부탁드립니다. 음, 就是今天的 음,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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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呃，会举行持续举行这个 m i e t Up，主要是针对在技术方向的。我们希望跟韩国的这些合作伙伴和韩国的这些潜在的这些客户来一起去呃探讨区块链技术的落地和应用，以及在交易所系统层面呃未来技术的一些发展趋势，呃，包括交易所的运营经验。这个是我们后续会一直去在韩国市场进行的。然后第二个点是。 우리가한국을니다 아니면 한국기 기술의 발전을 것 네, 답변 드렸습니다. 지금까지 퓨처 블록체인 포럼의 현장에서 체인업의 CEO이신 종근파님과 함께 인터뷰 나눠보았습니다. 오늘 인터뷰 시간 내주셔서 감사합니다. <담기> <대들이> <muchas gracias>